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永华，又到了游戏分享时间。今天话就这个游戏哦，叫《梦幻诛仙》手游。当然，它应该是一个新的游戏吧？因为怎么说啊？哦，shit，它还要登录了，这个东西我还没有去弄线呢。不要紧，我就在这边登录线哦。因为最近它在 Facebook 的话，它有那个蛮多的那个广告嘞。我也是透过 Facebook 的广告，然后才得知这个游戏的哦，所以就下载来，就来试一下吧。当然，也最主要还是分享给大家，让大家知道这是一款怎么样的一个游戏。所以，我们现在就以它这个 S One 这个服，大竹风是大竹风吗？OK，是。然后我们就登录游戏，来看一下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游戏哦。世 OK，界哇满哦，是谎言，它也未免而太我是多被角遗忘的色了生吧？等一下，这是物理群攻哦。OK，好，这是什么合欢派？OK。哦，这个可爱嘞，这个是骑着一只熊的耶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他有给你看他技能耶，这太屌了吧！等下，合欢的，我看一下，哎，他叫什么名啊？他叫圣巫教，OK。然后这是合欢吗？哇哇哇！哎，酷耶，你看，超酷的哦，终极。哇哦，终极技能也超帅的，这是楚香谷法术单攻。诶，圣巫呢？圣巫是封印控制哦。哦，所以治疗哦，治疗是天音四哦。看一下技能，所以也就是说，所有的角色都有的话，一起组队的话啦，将会是一个很强的阵容哦。我只能这样讲哦。你看他终极技能，哇哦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超级回复吗？所有人都可以回复吗？青云哦，青云门是法术群攻哦。他楚香呢？楚香概念法术单攻，他的法术，楚香是法术，可是他是单攻为主哦。青云是法术群攻哦，听好，群攻哦，打范围的哦。哦，他是冰哦，哦，酷耶！OK，还有呢？万剑归宗。哦，这个也太屌啦！你看这个太屌了吧？有什么不死啊？给他这样打到，这个是什么鬼王？鬼王的话是物理单攻哦。哦，还有男女角色耶，开玩笑。你看男的，全部男的哦。哎，可是男的还没有女的好哎，女的是骑熊哦，男的就只是一只狮子哦。合欢派呢？合欢就是其他的没有什么差别哦，没多大差别哦。哎，有啊，你看装备上有哦，它是拿长矛的，这个是拿那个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哎，有差哦，真的有差别哦。然后一样吗？哦，一样，这招都一样哦，哇！可是他是物理单攻了，哎，没关系，因为我耗太多时间了，不好意思，所以我选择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比较可爱，他其实就是熊哎，来，我就选他，因为毕竟我只是一个试玩分享，我就让大家知道这个游戏哦。当然，因为我看到这个角色是唯一一个最可爱，因为他其实也是熊哦，所以我选他。来，我们开始游戏，有耗了蛮多时间的，再来一环，因为真的很难想象啦，六个角色太多了。我觉得一个游戏啊，五个角色、四个角色的话，四个职业，sorry，不是角色，职业的话，我觉得都蛮多了耶。它六个哦，你可想而知哦，是有多么的恐怖耶。OK，知道啦。哦，我没玩，我回合制游戏哦。可是我怎么感觉你比较像任务比较多哦？也许是他战斗方式是回合制的，所以他就当成是回合制吧。别理他，我们先看一下。你看超可爱的，我不需要骑宠哦。我一开始就有一只骑宠，那只骑宠就是熊猫，熊猫。OK，跳过剧情啊，跳过剧情，其实没什么好看的啦。这个就等你们下载了过后，你们有时间你们自己慢慢看吧。因为毕竟我只是个分享哦，游戏分享哦，所以我不可以耗太多时间哦。因为一方面我该真的已经耗了很多时间了。OK，等一下，我们先跟着任务走就对了。因为你大致上你这样看，你就应该知道，他讲他是回合游，他是那个任务游戏比较多，跟着任务走绝对没有错。跳过，剧情完全跳过，走吧。
OK， 等一下，还是要干嘛？这个主线哦，主线我们就跟着去就对了。请点击反数按钮，请点击 OK， 点击选择目标。哦，真的是回合制哦，你看，就是你打一轮，到我打一轮，就是这样子哦，你打我，我打你，回合制。它这是它战斗画面啊。其实我觉得整体来说的话，我会称这类型的游戏叫做任务游戏吧，我归纳为任务游戏哦，因为它最主要你还是得跟着任务走就对了哦。你没有跟着任务走的话，你基本上你做不了什么东西的，这是真哦，你不信你自己试就知道啊。OK， 达成。当然这里的话我们要看要干什么先。它有这些迎新狂欢这些东西，我不懂要不要拿，哎拿了拿了。哇，个十百千万十万五十万呢，第一天就拿五十万呢、啊、这游戏有没有太福利太好了吧，立即传送。OK， 我都按跳过了，他一直在那边吵。来，我们去吧，自动行路，哎，超可爱，真的，你看他骑着那个，哎，我还有宠物耶，开玩笑，来，我看一下宠物是什么东西，宠物出战，确定，你看，我一开始就有那个骑宠了，现在又来宠物，太屌了吧，走吧。来跟着任务走就对了。他其实啊，这个游戏他有一点，他稍微有做一点更改。他把你的那个角色栏哦放在右手右侧哦，通常哦游戏都是在左侧比较多的哦。他有一点更改哦，他让你看起来比较有新鲜感。OK， 成就奖励我拿了，肯定拿，为什么不拿？又是送钱哦，他是怕我们没钱吗？你看 ，OK， 有了一个宠物会怎么样？然后这个什么梦境之战什么来的，我看一下。也是拿钱的哟，全部都是拿钱比较多吧，我觉得主要是拿钱的哟。主线斗法来吧，请点击选择目标。你看我那个魔音娃娃 ，OK 啦，站立的话，我觉得哇，闪避有哦，自动战斗。呜、哦，是蛮酷的，可以哦。虽然说是回合制啊，其实我本身啊，我比较讨厌的就是比较讨厌回合制游戏的，因为我感觉我受局限了，我的进攻啊，完全都要靠就是说靠那个回合啊，靠给那个回合给压制住了，所以我觉得我比较不喜欢。但是这游戏我唯一可以喜欢它一点的是什么呢？你看它画面 graphic 真的很漂亮哦，你注意看它的树，你看它的树叶，还有落叶哦，超漂亮哦，超喜欢这类型的这种画面的游戏，因为你看起来很舒服，真的看得很舒服哦。你看啊，也有枯掉的树哦，什么之类的哦。总之，要做出这样子游戏的那个团队都很用心哦。你看颜色搭配，跟那个后面的那个背景，花花草草哦，你看，包括它的一根草，每一根草哦，它都做得很细腻哦，颜色方面配搭的超完美的说。来，我们就继续。你看我玩了这么久，我连多少级，像我自己多少级我也不知道哎。哦，五了，我现在level 5哎，就五级咯。OK， 奖励有什么东西？我们看一下。又来，又有的拿吗？然后充值礼包有，我、哦、使用，我看一下可以拿到什么东西。诛仙有你 ，OK。然后当然他这个我叫我点击是什么意思？因为我头像有那个红点哎。OK， 信息是什么？我们看一下。OK， 这有什么东西？哦，这是一个称号 ，OK。哎，你看吗？诛仙有你，梦珠有你。OK， 然后这样子的话，我一样哦，我因为他倒反了，我就有点不习惯了，我一直找不到任务。OK， 呀，任务在我头像哦，就是我头像下面哦，你看啊，只要跟着他去就是哦。当然，怎么感觉我的宠物升等比我还快？我宠物都六嘞，我才刚刚六，你看。我的那个角色刚刚才六级哦。当然这类型的游戏我就实话实说吧，它寿命一般上会比一些游戏来的短一些哦，因为它跟着任务游戏有关，因为任务游戏它你是跟着任务走嘛，所以会感觉比较容易闷哦。当然它后期还有什么样的模式添加在里面我们就不清楚了，所以我只能说如果你想知道的话你就下载来，然后一直玩就去就知道了。来 OK， 怎么这么久啊，张小凡哦，我的帮手，我那个是帮手来的，张小凡
哇，我超酷的，看到吗？这个就是刚才我们有看到的角色里面什么名字哦，忘记了，因为太多了，六个角色哦，好酷耶，他的那个，而且你看可以说话的耶，这才屌吧，可以说话的哦，你看这边有一个，看到吗？这个是给你说话的哦，所以这个游戏的话也可以透过就是语音哦，语音来交流哦，这也是很酷哦。OK， 当然整体上这类型的游戏能分享的范围也比较就是比较少吧，因为都说了嘛，任务游戏哦，而且还是回合制的哦，你只要跟着人物走就绝对没问题的，你不需要太多太多的那个烦恼，想这个想那个，根本什么都不需要，跟着任务走就对了。 OK， 哇，那个也太酷了吧。 OK，当然角色方面的话，我觉得你要选的话啦，你可能会像我该这样子哦，就会犹豫不决一点哦，因为真的太多了啦，很难选耶，因为你感觉上你每个都想试用一下，但是你每个都想试用又毕竟又不行哦，因为它现在才是新游戏，只有一个服哦，也许它一个服就只能绑定一个角色，你要怎么样的试法，是不是不可能说你就是玩了一个角色就删除了再用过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必须要还有一点时间哦，等他多一点的服的时候，再慢慢的一个一个的去尝试他们的那个角色。OK， 当然我一直选择就是打给他快快跳过就对了。OK， 你看我总是感觉你看嘛，我没骗你哦，宠物的那个等级永远比我角色的快哦，你看接近九咯，它不像其他的哦，宠物的角色是不能够高过那个就是角色的哦。哇哇哇哇，原来是这样子的，它能够飞的、哦、你看哇哇哇哇，好酷好酷，不用起宠啦，起宠用来多余啦。 OK， 当然这个我八级的哦，哇好快耶，它感觉它每一两个等级哦，它就会有那个新的东西解锁、哦、相对还蛮快的，我觉得一件诶，我都升满了，这个呢没有了，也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我们就跟着任务走吧。当然他这个游戏的节奏比较慢一些、哦、有没有感觉到，可能是他背景音乐的那个关系哦，他可以给你感觉到比较悠闲一点，悠闲自在一点哦。 OK， 找黑龙帮少主、哦、你觉得你过来吗？我还有个小环跟张小凡呢，开玩笑，你看那哇太酷咯，来来来，哇，有他两个帮手在啊，基本上啊根本是欺负对手哦，我只能说欺负他哦，啊你可能不死，少主都中干掉哦，强吧，而且你看他那个熊猫还会把那个小女孩拿来抛来抛去玩哦，可爱哦。OK， 好，一小环，我、哦、真的获得了，我真的获得了。他刚才只是当我的帮手哦，现在我是拥有他这个角色，不一样哦，不一样哦。OK， 这个是购买的，我就别理他。然后奖励方面的话，可以拿就拿，不可以拿就算。每日的话，哎，这是购买啊，那、啊、我按错了，抱歉，应该按领取才对，要按错了，领取。OK， 然后这里的话，我就再看一下。再稍微看多一下下吧，然后我就该为视频做结束了，因为毕竟都有限嘛，我只能说真的就是我所说的它的那个范围有限嘛，这个游戏。 OK， 哇你看集好一下又给我几万，它几万给哦，基本上你玩这个游戏不怕缺钱哦，因为它几万给哦，所以只能说你钱都会很多，但是其实它真正最主要的还是应该怎么说啊，元宝吧，你必须要储值哦，储值的东西你拿得到了真的是比较强就对了的啦，没办法啊，做游戏的都得赚钱啦，所以他们一定会有这样子的那个所谓的状况发生。来 OK、哎、可以挂机的哦，挂机是什么啥回事啊，他挂机是怎么样啊，我们看一下，哎哦还有挂机耶，这也太屌了吧，他就是自己走，你看你知道他这个挂机让我想到什么吗，他让我想到吞食天地 ，Oh my god！ 哎，吞食天地也是这样哦，就跑来跑去，然后遇到对手，当然会赢嘛。我在想，你们别太勉强哦，打得赢嘛？哎，可以哦，没问题哦。
可是你能顶得了多久？虽然说他打我不痛哦，可是挂机挂一个晚上的话，基本上你觉得啦，你觉得以我的血量来说的话，我能够顶多少回的？我能够顶多少回哦？应该是这样讲吧，应该可以秒杀。我还有一个 ，OK， 解决。但是经验值应该很好吧？这个挂机，经验值应该很好吧？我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啊。看了我就为视频做结束了，因为我角色本也十级了。当然也不要耗大家太多时间嘛，因为这些东西的话，以后你可以登录了，你下载了游戏，登录了过后，你可以慢慢的去研究。所以这里的话，也谢谢你们的收看，大家拜拜。